看着就有食欲啊。这个猪蹄软了化渣，猪蹄来喽。
小伙，妈妈把猪蹄卤烂活了。今天这猪蹄子卤的也太浪货了吧，酥浪酥浪的，还啊，先来一口。这猪蹄好吃的很，那么难吃是好。绝了！朋友们看看，哦，这个是软浪，这个酥浪，这个猪蹄软浪化渣，这就看看，哇，太美了！感觉辣不止，哎，越啃越香。这个味道绝了！哇。这么浪费的猪蹄子，我能啃两个。哼，那你就多吃几个。一点不浪费，这个肉能啃得很干净。不腻了是吧？嗯。把你这个卤汤调得太棒了。嗯。哇，浪费的。哎呀，鸡，我今天炖哪个了？天气随意呀。嗯，这也太钻劲了吧。这个猪蹄煮的烂的，骨头都能炖得干干净净。入口即化哦。老爹，喝一杯。外面真的这味道好，这味道太好吃了，再来一块。太香了，香啊！就是这个味道哦，好好吃，看你今天吃的没？把这筋都煮烂烂的了。这当然要吃梅了，这么香我不吃梅。来点辣，吃着就不腻了。我可啃了个劲。猪蹄冻烂过。猪蹄才能啃得干净。你这卤的快活了。